冷了，什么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烤、到、暖。这一只猫从早烤到晚，你看这口大哈欠，不是累，是岁月静好。唯一的任务就是在温暖里闭上眼睛，梦里捉鱼。你以为它是在打瞌睡？不，它是在感悟人生。一缕热风，一袭软垫，世界瞬间变得温柔起来。别打扰它，它现在是这个家里最懂生活的那一个。有时候活得像一只被暖气烤软的猫，也是一种了不起的成就。